我现在天安门广场正对面是毛主席纪念堂，这个是毛主席纪念堂的北门，也就是它的入口。现在马上五一了，然后这个天安门广场现在正在做美化工作，摆满了各种鲜花。这个是毛主席纪念堂前面摆的鲜花，这个是在下面铺的打底用的。那个是天安门广场的东边，是那个国家博物馆。这个是人民英雄纪念碑。现在天安门广场这个喷泉现在每天都开。这个是人民大会堂，是这个西边。我现在广场的东侧，这个鲜花是刚刚布置的，还有这个球形的这个造型。然后那个上面那个柱子还没有竖起来，过几天应该竖起来。天安门广场现在那个天安门城楼现在正在维护，听说是五一给开放。这种球状的造型现在已经安装好了，那种柱状的现在还没有安装起来。天安门城楼上面现在开着一个门，能从这能看到里面正在做维护。这个天安门城楼平时五一、十一是会开放的，但是刚才问了一下这边这个武警，他说这个还没有通知，不知道开不开放。现在北京这个温度已经很高了，这个国旗下面这个护卫现在已经打开这个遮阳伞了，前两天还没有打开。